童星出身女星宋祖儿曾出演过多部热门作品，演技备受肯定。日前她刚刚结束了新剧的拍摄，并透过微博晒出一系列花絮照庆祝杀青。不料其中一张窗外下着大雨的照片，她却写上杀青日台风来欢送，立刻引发网友们的不满。由于台风杜苏芮今天在中国各地带严重影响，因此宋祖儿使用欢送的字眼就遭到网友们炮轰，是拿人民的苦难来开玩笑。受灾地区的人看到这句话心都瞬间凉了，舆论不断发酵后，宋祖儿紧急删除该图片，随后更直接删除po文，再重新发出文章，但仍有大批网友涌入留言要求他道歉。宋祖儿稍后发文表示，先前的贴文使用了不适合的图片，是自己考虑不周到，对此感到很抱歉。他承诺未来会更谨言慎行，也提醒众人台风天要注意安全。